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神州小电工。天气热了，我们家里有这种挂扇也都该开了。不知道你们有没有遇到过这种情况？在开启以后，摇头会发出异响，声音不大，但是很烦人。强迫症更是不能入眠。一般大家的想法都是买个新的换上。今天我来告诉你，一般这种情况该怎么处理。出现这种情况，一般有2种原因导致的。第一种就是因为底座扣板时间长会松动，导致共振。今天这个就是这种情况导致，晃一下就知道了。这个问题很好解决，把侧面的固定螺丝给卸掉。其中导致异响还有一个原因，就是这个旋转机头时间长了没有润滑油导致。握住机头，逆时针旋转即可拿下来了。这种设计还是很亲民的，更换很方便。我用手扒拉了一下，果然有个膨胀丝已经脱落，这是卸下来以后的样子。这个自公丝有些太细，时间长就松动了，我们需要把旧的膨胀栓给卸下来，换个新的。新的塞不进去，应该是施工方偷懒了。打孔前施工速度快，但是过段时间就会脱落，还得拿出我的手枪钻换上钻头，打得深一点，孔位一定要打得深一点，不要小施工方，再给换2个新的膨胀栓即可。大家千万不要小这种样子施工，太坑人了。这是底盘固定好的样子，这样就能固定机头了。拿起机头，对住剑槽，顺时针旋转即可。一定要记得把固定的螺丝给上住，千万不要忘记。这是修好的样子，大家可以参考一下。很多朋友家里的风扇很多时候并不是坏掉了，只是有些年久失修，稍微湿度一下还能使用。像这种风扇明显是因为施工方捣鬼。各位同行有没有遇到这种情况呢？我们评论区聊一下吧。家里风扇有同样问题的兄弟一定要收藏起来，轻松解决，省300元买风扇。好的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见。